讲第五点，村口丰厚的第五点，丰厚的应用和原理。丰厚到底有没有意义，临床用不用，这个用不用啊，我看有这么一个吧，一个认为脑部膜基本是移植的，应该说牛部里面基本上没有明显的变化，要大就都大一点，要有泥脑部膜都有泥一点，要糊就都糊，特别是瓷索，不可能是，所以古代的那个描述脉搏有的脉象里面呢，阴暗里面写什么左，这个左脉就索，右脉就缓，什么的，那不可能一边索一边缓，一边迟一边快，那是不可能的，是吧？应该说是相等的，基本是一致的。所以对这个楼部丰厚，因为它楼部里面基本上差不多，不没有很明显的差别，所以按照周学勤《三子禅》上面就讲：“昏而不昏，独风而昏。”左手心肝肾，右手会平命。昏而不昏，就说你应该要知道左手心肝肾，右手会平命。而不昏呢，就说不一定就是硬要来哪边。就硬要换出来左手沉怎么样，关怎么样，持怎么样，右手沉又是悬，关呢又是缓，持脉又是缓，后什么哪一部脉又是缩，那不一定那么仔细分，分而不分，不分而分。那么你虽然不分嘛，你必要的时候又要分。所以我理解就是可昏则昏，不必要机械地去昏，可以分辨出来它有不同的时候你就要昏。牛部膜有不同，它都是一样的，写膜案的时候你会要写一个左沉悬，右沉是缓，左关就急，右伸就弱，右迟就弱，会要那么昏没必要。但是如果这个病人他就没有哪个地方有不同的时候，那你就应该昏了。所以我是可昏则昏，不要机械地去昏，这是一个观点，我来理解。第二个就是当某一部没有都移的时候，都移这是古人呢，特别是张景岳是讲的比较多的啊，都大都小都神都弱，这个都移也不是讲的他都迟都弱都慢，不是讲的收斗，也不是讲某一个脉搏上就现了结脉带脉，其他的地方都不现结带脉，都不可能。那么可能就是可能显得脉搏大一点小一点，有力一点脉搏无力一点，可能是这样的区别。如果当它出现了某一个地方有都移的时候，应当考虑他锁喉脏器的病变的可能，我后面加了个字可能，你要考虑这种可能性。这个没摸起来确实我们脸上也有，我是有体会的，大家不知道有不有个体会，就有的病人确实他哪一部没你显得虚弱一些，或者显得特别的有泥亡一些，这种情况是有的。那当你如果出现了这种情况，要考虑它是哪一个喉底哪一个脏器的可能病变的可能性，病变的可能性啊。比如我们经常碰到的，比如说左关旋右关弱，是吧？肝气患脾或者肝郁脾虚，是吧？回热滋生的时候，可能右沉脉大一点；肝阳上亢、上实下虚的时候，可能关旋迟弱，沉大于赤，这种情况是可能有的。肝阳上亢，肝肾阴虚，阴虚阳亢，那关脉就悬，迟脉就弱，也就没有力量很差，关脉就很硬。这种情况，左关悬，右关弱，那个肝气患脾，肝郁脾虚，像这种情况，还是可以见得到的。我再举两个例子，我还有一些例子，我举两个例子。一个例子，这是在很早以前呢，
可能30年之前吧，一年春节，我到我那岳母娘家去过春节。春节没什么事干了，大家都放假了。那个岳母娘隔壁旁边是一个铁路上面的一个积蓄员，就是有文化的人，他就跟我们两个聊天呢，他就讲，我平常没事，那是文化革命呢，我没什么事啊，我找些中医的书来看。我一看了那个中医的什么诊脉啊，看舌诊那些，我都看了一下，我就不知道这个诊脉到底怎么是，什么胡中丞啊，陈官赐啊，是什么意思啊？我就跟他告诉他，说哪个地方是衬，哪个地方是官，三步九后是怎么回事？我跟他讲一讲啊，他理解了。好，理解以后，他说：“那你跟我看看我的脉是什么脉啊？”我一看他的脉的时候，看脉的时候。诊了以后就发现那里右沉脉比较弱，右沉脉两个手的沉脉比较其他的官呢吃比较，发现那里右沉脉弱一点呢。哎，我说，他说我有什么问题没有？你看我的脉怎么样？我说脉整个还好，这好像右沉脉显得弱一点。哎，我这不能说话不能说结了，我说好像右沉脉显得弱一点。他说右沉脉显得弱一点，那是什么问题呢？我按道理呢是左手心肝是右手会虚脉，那应该是你回应该比较虚弱，应该回有点问题。哎，他你说的对，我原来得过肺结核啊，我原来咳嗽过很多年啊，得过肺结核，不过这几年已经好了，没有问题了，已经都改化了，后来照片说没事了。我说那没事，可能就是你回忆的功能还没有完全恢复吧，啊，回去虚了一点吧。我说就这样就解了。放春节以后回来了，隔了一个月，他给我写个信来，他说你这脉看得很灵，你上次说我这会有点问题啊，一上班我就有点怀疑你，我就去检查了一次，一投石说我这肺结核复发了，说你这看脉一下吧，我这肺结核啊又看出来了。但是这个确实，我这个不能说我您，确实我发现他那个右沉脉，是弱一点，是弱一点，是有这个问题。这是一个例子吧，还有一个例子，给这个部队，那是去西学中，部队里面呢，西学中，到北京去上课，部队那是叫做导弹部队。就是现在的二炮发火箭的这种部队，在那个北京的昌平那个地方办班，也是讲完脉诊了以后啊，那个西医的同志，那你的都哪的都要我跟他看看脉，你看我看怎么摸脉啊，告诉他方法要试一试啊，摸摸他是什么脉。这摸脉的过程里面呢，其中一个女西医，一摸他的右池脉特别弱。两个池脉，那个右池脉摸上去就很弱，确实没这个右两个池脉弱的，不，我看这个还很常见，池脉弱，并且右池脉比有左池脉更明显。我这脑就在那个地方摸了左手又摸右手，摸了右手又摸左手，反复在那里摸。他那个医生他也就有点那个了，他说你老是摸我这个脉。但我没有说是摸的词啊什么东西了，我就说反正是两个手比较，这边摸一下又摸这边，摸这边又摸这一边，别人你摸一下都比较正常的，都摸的都过去了，一摸就发现他那个右池脉比较弱。说你老是摸我的问题是什么问题？我说我摸你好像和其他不同的，你这个右面的池脉啊比较弱。他说那什么问题？我说按照中医讲啊，池脉是后生啊，应该是池脉弱，应该是肾虚，啊，肾虚。他一想，哎，你这说的对，我这个肾呢切除了。哎呀，不对，我切的是左面的肾呢，现在是我右面的肾，我右面的肾好的，我右面没切。他的西医啊，他就左面肾就是左面这个腰子，右面肾就是右面这个腰子。他说我右面的肾没切，我是切的左面的肾呢。哎，我说我们中医讲这个肾呢。不完全等于这个腰子，是讲这个肾气啊、神经啊、阴阳这个问题。应该说按道理，你的右肾弱，我们中医讲是左手心肝肾，右手回脾命，应该右手是主肾阳，
如果你右肾特别弱的话，应该是肾阳不振，你应该有胃冷、肢凉、小便清长这样一类的表现。哎，他对，我这个右肾起来后啊，经常就腰痛啊，小便清长啊，夜尿多啊，怕冷啊。所以从这个病人看来呢，那也不是我这个那个的，确实摸起来很明显的那只手，有着确实有这种情况啊。我接着讲的，我可讲的这个都不是假的，都是真正的有这种情况。那么这种情况，所以它当某一部门都移，所以这个都移只能说特别显得大，特别显得小，特别有离，特别没有离，这方面来理解它。当有移的时候，要考虑它所后脏腑的病变。这就是我的观点啊，不是每个病人都要分，一定是左手怎么样，右手撑关之力怎么样，不是那么要分。但是当他发现有异的时候，应该要分一分。那分就怎么呢？就考虑他这种所后的脏腑。那么对这个问题是有不同看法的，是有不同的看法。并且有人说得很难听，说这个中医啊就是玄学。为什么一个心脏压出来的血液在一个同样的血管里面跑，一个血管这么一寸多长的地方，你就心肝肾肺脾命都反映出来，这简直是胡说玄学。你比如说俞云佑，俞云佑都知道吧，这个就是回子中医啊，要铲除灭亡消灭中医，这个他就讲他在这个上报国民党中央的那个中央提案里面，就第二条就讲其临阵斗齿熬动脉，本来就是指整一个熬动脉，亡混一部分之血管为承关持三部，以支配脏腑，穿戳胡回，自气气人。也有的认为有按承关持婚后的，也有按胡中成婚后的，既然是这样的，那为什么还有一个，我们刚才不是讲个胡去是喉心，沉去是中去喉肝，沉去就喉肾，这边的胡去喉回，中去喉脾，沉去喉肾，既然是左手心肝承关持这样后，又可以承关持来后，又可以胡中持来后，那我到底按哪一个呢？说明你们中医本身就没有个准头，是不是啊？你就是自己烂在这里穿着胡回，自己烂讲的。同一个部位的划分也不太相同，既然是这样，为什么又把小肠配这里配那里啊，是吧？大肠又配在侧脉，又配可以配在池脉上啊，这都是你人为的，并不是客观实在，因此对于这个理论是不承认的。你这个理论呢是没有客观基础的，所以这是一种不承认的呢问题。那么现在我确实我们发现某一部都医的时候是可以反映不同的脏腑，那又怎么说呢？你说是搞玄学，是我在这，我确实是说我并不是有意欺人呐、我这个没学得好啊，我这个本事高啊，一摸没就看，不是这个目的，确实发现有地方有特殊的改变。那么这个道理怎么去解释呢？我就后来也是老在开始跟同学讲课的时候老讲不通，怎么这个呢？后来有一次偶然的机会在那看，发现演节目看到那吹笛子，这是想到啊，平常要解释这个道理吗，就想到这个吹笛子，这个吹笛子一条一个管子啊，一个孔里面进的气啊，都在这里吹啊，为什么按照不同的低孔的时候就发出了不同的声音来呢？那说一个心脏压出来的血，一个血管里面跑的血，那为什么会有不同的？我就说从这个来理解，为什么一个管子一个笛子里面同样吹气，为什么就会有不同的声调？再比如说我们按二胡，二胡是正好两根线，两根线，这个二胡它也是按的地方不同，也发出不同的声音来啊。我没有道理解释，我解释不了，现在我还没有办法道理解释出来为什么是心肝肾肺脾命它会有不同的变化，我没有办法解释。我说要解释你，我看这个二胡笛子啊，可以帮助我们去理解，是可以有不相同的，是可以有不相同的啊。那么这个《内经》里面曾经有过这样的解释，
他说妻子歌与村口也愁然与宫楼之华与水之向岸上雨已缓衰其气其余气衰山以离上古其行为。有这么一段话，特别是后面这段话，他的这个城口这个脉搏的跳动的时候啊，就像什么东西，就像这个水呀、啊、过这个滩底一样，就关部这个地方不是高出来一些吗，是不是、啊、这个水从这里流过来，从这个滩上面过去，一过去来以后又它还有一个缓冲起来吧，你看其余气衰散而离上，离上，那就像我们讲的什么，这个心脏在跳的时候形成个压力，就形成一个额头的那个伸直，伸直以后僵了以后还有一个回波吧，是不是啊、一个缓折还有一个重波、古人已经认识到这个问题了，认识到这个问题了，就说它可能和这个水的流动啊，血管在这个地方流动啊有一定的关系，有一定关系。我想大家不知道做个漂流做过吗？做过漂流没有？可能有的人漂流过吧。我们漂流坐在那个皮划艇上面，如果这个河流在平坦坦的时候，看不出什么问题来。大家惊奇的什么呢？这个过滩的时候，这个水压又冲下出来以后，这一下就特别感到很惊奇啊，就有什么水的深度啊、水的流速啊、水量啊什么东西，在这个地方就反映的最明显吧。在这个平坦的河道上看不出来，一过滩的时候就体现得出来。那么池脉这个地，这个城关池城口这个地方就像是一个水流过滩的地方一样，所以雷经已经讲到了上雨已缓衰其余气又离上这么一个问题，他已经体会到了有这么一个问题，那么这个时候通过这个地方的脉搏来反映，是不是能够反映它里面的流速、流量是吧？这个下面的坡度有多大，里面的这个水有多深什么的，就反映得很明显，反映很明显。那么实际上这样一个问题，按照现在来说，可能就和这个流体力学有关系。专门研究这个流体力学的这个流体啊，在这个运动的过程里面，它的一些力学原理，力学原理。但是我们现在没有这样的研究。曾经有人跟我们合作研究一下，湘潭大学袁龙卫啊，跟我们研究一下，最后没研究下来。就是这个脉搏跳动的过程里面，从流体力学的角度看，它会有一些什么问题？应该说在这个地方流动啊，是会出现一些特殊的变化。我们看这个血管，如果在这一段距离之内，应该像到那个活流啊比较通畅啊，一个活床的时候，看不出什么。但是经过这个地方，很快它进入到了掌声宫去了，这个地方就是处于这么一个特殊的位置上，所以这个地方可能是反映很多的信息。我们现在信息还没有到这么一个研究能够认识滑线的程度，我想这里面是应该有差别的。我们现在的研究还仅仅是这么一个探头摊在村口，或者是三个探头城关池这个地方摊着，看它的波动的什么波幅啊，这个升降的速度啊，这个整个是摊了这么几个东西，它整个的力学原理上、信息的原理上还远远没有研究到。如果多维立体的多角度多阶多层多个阶来进行分析，可能里面是可以发现一些问题的。所以我想这个问题啊，还不好说中医的这个诊脉三步九候就是玄学，就是没有一点道理，寻吹使乃知其其人，好不好说。但是现在也还没有一个好的理由拿出充分的资料能够有说明它是有科学原理，它的理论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讲透，还只能够举这么一些例子来进行解释。这就是我对这个问题了怎么样的分析和应用以及它的原理是什么有这么一些看法。所以诊脉的部位啊，我们讲了很多，从团身片诊，古人恐怕就是开始就是广罗原野，
凡是有血管跳动的地方你就去按，按到去有什么问题，发现有什么特许没有，所以是遍诊传身。又传身的三步九后变成直诊乘口扶阳人迎太息，缩小了。后来发现这诊传身太多了部位，我找一个重点的来诊，由三个部位慢慢又变成了一个部位，所以是由繁由广慢慢精到紧收了。但是这一个部位又太简单，又把它一个部位又黄色开来，变成三步九后，乘口三步九后，这样是由传到简，简中又有繁，是不是整个脉学的发展过程，几千年来中医这个脉诊的发展过程，是不是这样一个认识过程？这认识过程，这是讲诊脉的部位啊。第三个诊脉的方法，诊脉方法，诊脉方法，应该说脉诊是比较难诊的学生也感到特别的这个感兴趣，病人也特别觉得奇妙，你的中医啊真神呢，能够诊脉是吧？所以有的人讲啊，我归深渊而迎浮云，又好像深渊呢无底，好像天空中的浮云呢没有定准。魔经徐王收活说，魔理经为其体难辨，玄景浮扣辗转相内，在心已了指下难明，就是心中了了指下难明，就这个地方来，就是到底是玄还是景还是浮还是扣，讲的是那么清楚，实际上你那个指下要摸出来是玄还是紧的，什么不是那么容易的，这么一点点地方，一寸零九分的地方要编出来很难。内经胡一张景岳又讲，脉为四诊之一，所观贼切，兼之手臂，就是空头人情民间不懂得的道理啊，每为其因，每每把他的疾病的原因隐瞒起来不告诉你，隐其舌，不让医生看到，通过望诊来了解他的颜色气色怎么样，不取于医生。你看望诊围起来了，问诊他不讲了，声音不发出，闻诊没有了，唯独单用脉以医来施，以施医治高下，唯有伸个手给你看看你怎么整的，怎么整得出来，就单独凭一个脉来诊病了，确实我们给我们医生呢出了很大的难题，对，所以诊脉是感到很难，也很玄乎玄啊，所以有人就惊呼啊，现在不是扁鹊在世，说于不谷之名。什么叫不谷之名呢？就这个不谷鸟啊叫的时候，这个叫地里的时候，直布罗陀，那个鸟啊叫的声音呢、是叫的直布罗陀，那个叫泥死的听了这个鸟叫的是寒性消火，那个农民听了以后是隔脉插火，那个姑姑鸟在叫，那你不同的理解，同样一个鸟在那里叫，哎呀他我这个怎么叫直布罗陀，直布罗陀，实际上他是叫，他叫的是寒性消火啊，这个所以全凭你去理解。形这些模像都是形容，浮于水上覆轻舟，好像水上飘了一只很轻的船，你这个模不管这么一寸九分的地方怎么飘了一只船呢，怎么样都理解不到，所以感到很难，因为它缺乏客观指标，完全是凭直感，凭我们大脑去意会，用大脑去意会，我觉得它这脉好像有点悬呐、这脉显得有点有力啊，紧呐、并且用文学去描述，告诉你是文学性描述，是不是啊？病蚕食野蔓而间，那个病蚕有病的蚕在吃那个桑叶的时候，你说蛇脉什么样子？
这么一个样子。我们从一个模像上怎么体理解到病残失业，很难理解。所以这是文化，因此有人说模文化，中医的模学啊是模文化，里面有很深的文化底蕴，文化底蕴。那模学的序里面确实有些话描述的特别的好，哎，讲的特别的有味，但是真正要你指下去理解就很难。那个黑龙江长那个哈尔滨的长春库，他就写个文化，他就说的中医的模学是没文化，他的文章上没文化，就是心以为玄则玄，心以为景则景。因为我讲的这个模啊，你这个病应该是个玄模吧，一摸哎呀真的玄起来了，哎，这个模应该是个景模吧，因为哎呀你这模真景嘞，这个没哎呀好有好好谈之有理啊，左右谈人士啊与圈寻转说，他心以为怎么样就怎么样，所以这是种没有文化，就把它糊了很多的理论色彩文化色彩，就像喝茶一样的，这个喝茶本来就这么个那个，你要把它这个茶道啊一讲下，哎呀那里面的原理啊什么的道理讲得多得很，所以这么讲是没有文化，一个没有文化的问题，它不仅仅是一个积蓄，不仅仅是个摸摸的问题的，还有一个没有文化的。微妙则摸，但是又不可不察。古人讲啊，微妙在摸，不可不察。那作为整医生来说，你不可不整摸吧？虚词远应说：“昔人云，摸可以一会，不可以言传，此其以欺我也。”这个说话是欺人的，这个说话不对。为什么？他说无得到便说得出，说不去必无不到，就说你能够一会得到，你能够一会得到的话应该就能够讲得出来，如果现在你讲不出来这个没到底是什么样子，你讲不出来你就没有一会到，你就没有体会到到底是个什么表现，你既然体会到了它是个什么表现，哎，很慢啊，没有力量啊，流得不通畅啊，哎，你既然如果说能够讲一会的道理的话，那你就应该可以讲得出来，你讲不出来就说明你没有一会道。那我们现在老师要讲课就不能告大家，同学们你们自己都去一会吧，我是老师没办法言传，那我们教课就必须要言传清楚，就不能说一会，你老师能一会，应该通过你教员的口把它讲出来，应该是什么情况？可能你这个他一会不清楚，或者一会的，我现在还不知道怎么去描述它，那你还是你老师的问题。应该要描述得出来，应该要讲得清。切莫之事，明于虚本，必明于心，明于心，必明于手。你只有首先在虚本上，在理论上讲清了，学生他才能够理解，他理解了以后才能够在模像上手下面才能体会得到。所以如果我们教员虚上就写得乱七八糟，我们教员讲的也讲得稀里糊涂，那学生怎么理解这个模样？他没有理解这个模样，你说要告学生去理解这就是玄模，这就是景模，他没办法理解，没办法理解。切莫之事，要明于虚本，明未必明于心，明于虚本的不一定心里了解，心里了解的不一定明于手，不一定手上能够，就是说那我们作为教员也就是说首先在虚本上理论上跟他讲清楚，讲清楚了让学生心里明白，心里明白了他才能够手下体会得到。所以我这些话都是要反其意而用之，反其意而用之。所以我们要求对模诊的要求，对学生来说应该是理解模拟，你不能说我首先理论上不理解它为什么是这种模相，这个模为什么会是取寒症热症虚症实症，要明于模拟，严格操作方法上，随便你去试一试，你不经过精心的体会，深刻的体会你体会不到，即使模相有变化你也认识不到，理论上没有搞清楚模相变化的再明显你也不知道是什么，指下茫然，
仍然是不知道是什么脉象，所以要理解模拟，严格操作，细心体会，还加上一个综合判断。你也不要单选只看到一个脉就了事了，要模诊和其他的望闻问结合起来，综合来进行判断，这就是对学生的要求。好，准备的方法上有这样几点要说，一个是时间，准备的时间，熟文我要经纬论里面讲，准备常以平淡，请大家注意啊，第一个平，准备啊，我到时候要跟他总结，注意第一个平，平是什么东西啊？平淡，什么叫平淡？太阳刚去，你从地平线上升起的时候，常以平淡，就经常要以这个时候准备最好。这个时候为什么好？他说阴气未动，阳气未散，饮食未进，精气未盛，筋膜络脉调匀，气血未乱，故可诊有格之脉。这个时候啊，气血阴阳没有受到干扰，比较是一个基础水平，没有受到干扰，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脉象上出现了不正常的脉象，最准确，强调是这个时候准备，所以叫做平淡。那么平淡，我们现在要诊病，那都要求病人你天亮的时候来啊，那不可能，是不是啊？就是这个时候来了，来了十个八个，等到他后面的诊呢，也都给了一个小时、两个小时了，那不行，所以不可能说这个。但是我们要求的是什么呢？是要求的心情平静，气血平静。它目的在什么问题啊？阴气未动，阳气未散，饮食未进，精气未盛，络脉调匀，气血未乱，是要求的这个环境。那么因此病人来了的时候，是中午来也好，下午来也好，晚上来也好，你来了以后应该要使病人的气血阴阳相对来平静下来，跑得慌慌张张，紧紧张张，那你来肯定就脉气不匀了，他要求的是这个。所以虽然说平淡，他也讲的是常以平淡，这个时候看脉最好，只能说最适宜于诊脉，也是对的，这个时候应该是比较接近正常。我们做基础代谢，西医有一个基础代谢，基础代谢什么时候去做？都是没有吃饭之前，刚起床，还没有刚醒过来，没有活动的时候，这个是做的基础代谢最准确吧。你为什么不要他下午四点钟中午来做基础代谢？他经过了很多这个活动以后，阴阳气血已经发生了一些波动了，所以不太准啊。我们要求的是这样一个那个啊。第二个是体味，第一个是讲平背平淡，第二个体味，第二个平出来了，第一个是平淡，第二个是平背。病人的手臂应该怎么样啊？要伸展，不能够受到压迫，不能够受到压迫，伸肘两掌，里掌两掌都可以，就反正这个背啊应该是平着的，你不能说哎呀这样的压着，一边在上一边在下，侧着睡，你再按这手里面它肯定弱一些，这手应该强一些，所以平背。还其中有一个叫做平心，什么叫平心？手的位置和心脏的位置相对在一个位置上，你站着跟他摸脉，我们先讲为什么诊脉这个地方最理想啊，它和心脏基本在一个同一个水平上，要保持在站着，你要他站着摸脉，这个手肘悬在下面，那陈冠池你说他会怎么样，是吧？或者举起手来，这个小孩子摸脉，你把他拿起来，手再举起来，我来给你摸脉，那脉肯定不那个。病人躺在床上，这个医生不说不让病人的手放在床上，把这个病人手上一拉起来，病人躺在床上拉起来，这样怎么这都不准确。所以严格操作应该是平背平心三个平了，讲三个平。指法选指，选什么指头，这又来了一个平了，就是
食指、中指、无名指，选择三个指头，要指单平齐。第四个平了，什么指单平齐啊？这三个指头不一般长，不一般长。那我们按摩的时候，应该要按它三个指头取在同样一个水平上，要同样一个水平上，三个指头指尖指单应该是齐平的。那么齐平就应该处于一个什么状态啊？只有稍微弯曲一点才能平。你三个指头直着，怎么样它也平齐不了吧？不可能齐平吧？要齐平就必然要弯曲一点，弯曲大约是45度这么一个角度。所以强调的是齐平，三个指头一定要齐平。所以有的头上画的这个模啊，这个医生诊模啊是这样的模，诊模这是不对的，不对的。因为为什么不对啊？三个指头这样的画的，这三个指头它不齐平呢，不齐平就不能够指单不齐，同时它的按摩的部位就不一样了，有的可能是在前面，有的时候跑到后面了，它这个地方按接触膜的部位啊。我们说接触膜应该在什么地方呢？在指拇，强调的是指拇来接触膜部。指拇在什么地方呢？指拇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叫做指拇，哎，这个地方叫做指拇。在什么地方啊？指尖这个地方最凸起，这个地方指腹了，指尖和指腹之间，这一头起这个地方和这一头出来前面这个地方，指腹或指尖之间，或者是这个指甲的指尖和这个指甲根部，这个两边的角啊成一个直线，这样的连下来，知道了指腹，这个指角指甲骼和这边的指甲骼连成一条直线，连成一条直线大约在这个地方吧，连成一条直线在这个地方。好，那么就是在这个直线这个和这个之间，那应该是在这个地方，这就是指拇。好，我们看三指齐平呈45度的弯曲，这里接触膜的地方应该是这个地方吧，应该这个地方的，所以这就是指拇触膜。如果是三指不齐平，那就是指腹，或者甚至到了指纹了，到这个第一节指纹指纹纹的地方来了，它的接触部位不一样。我们强调要三个指头来接触，指拇来接触膜部，所以就要要求指单平齐，为弓形斜按45度。我这样的切膜好不好啊？一个膜部我这样的离着来切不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有指甲，指甲你再按上去，我昨天是特地把指甲剪了，如果指甲没剪的话，你说再按上去，那个膜部还没摸到，病人已经刺痛了，是不是啊？如果是用指肚这个地方，指腹这个地方来接触膜部，这个地方皮肤比较粗糙一点，感觉不灵敏，同时医生自己膜部在这里跳动，可能出现到底是病人的膜在跳还是你医生自己的膜啊，体会到体会不到，所以强调是指拇来接触膜部，指划上第一个，第二个不指怎么样？三个指头怎么补分布啊？补指我们也强调一个交叉取膜。什么叫做交叉取膜？就是医生的左手按病人的右手，医生的右手按病人的左手，这样的交叉取膜。只有这样的取膜才能够使我们三个指头，食指、中指、无名指，只有这样的取膜才能够保证成食指是放在成膜上，中指放关，那是哪一种取法都是关，无名指才能够取持膜。强调这一个，我们现在很多的医生不是这样，这个手拿着钢笔，这个手按一下左手，又按一下右手，你去按怎么样的，他都不可能是两个手都是这个取在层面上，所以这个取法是不对的，要求是交叉取面，应该换过来，
如果病人躺在床上，你就应该到这边来，应该要放位置来。所以第二个是中指定冠，首先三个指头，首先把中指定下来。中指怎么样把冠脉定下来？冠脉就是这个最透取的地方，假设这个地方一摸，这个地方比较高，来了个病人呢，我找仔细点呢，看看你的冠在哪地方啊。你把这个手一晃上去，把这个中指往这里一晃，哎，很容易就理解这个地方是最高，一晃上去就是高的地方，沿着这个高的地方往前一滑动，就定到冠脉了啊。中指定冠，收迷适当，收迷适当就跟着个体的大小啊、长短呐、这个人1米8、2米，篮球运动员，你这个医生一个女医生只有1米5几、1米6，人是小小瘦瘦的，指头很纤细，那么你这三个指头可能就要晃得比较收，是不是啊？晃得比较收，我这个医生就很肥胖，指头和曲一样的就很粗，那病人又小，个体又小，那你这三个指头就要晃得迷一点。反正就是在病人的同身秤那个地方只有1寸9分，一按这个三个指头，那医生很大，一按可能就按到这里来了，是不是啊？那就不是1寸9分了，可能按到他4寸5寸的地方都按到了，那就不行。所以要不收密适当，小儿可以以指定三关，小孩子可以用一个拇指，也可以用个食指，我是喜欢用食指，不喜欢用拇指，但是古人讲是个拇指，一个拇指把寸关尺都按住，都来体会。我习惯用一个食指，把这个食指一样的也可以，把这食指一指按在寸关尺的地方来啊，来体会正寸关尺啊，以指定三关，这是讲的不指。第三个讲云指，指头的运动用力。云指是讲什么呢？用指力的轻重挪动它的位置，以及不指乃变化考，乃查三步别酒后，分别考察三步酒后啊，考察三步酒后啊。你看这个，我们说这是怎么样啊？轻轻的用力，这个是中等度的用力，这一个是用力比较大，所以这是测什么东西啊？测浮中沉，浮中沉。到底这三个指头多大的力啊？我们是一看病看久了，大家当医生都知道用多大的啊？这就是浮，这就是中，这就是沉。那学生体会不到浮是什么叫做浮啊？把这个手轻轻地放在上面，这就是浮吗？他不知道这个沉到底又要按多大的力才叫做沉呢？那确实可能要医生呢，我们去告诉他，你要让他体会一下。这是浮，你自己觉得怎么样？用的力多大？我再把你的手压一压，你看看这是不是沉一些，用的力大一些？这样呢，要教给学生怎么样去浮中沉。所以这里面分什么东西呢？轻轻地按举发就叫做浮，浮。轻手难按，皮这个手啊是在皮肤上面，没有用劲，没有按下去。古人《脉经》上面形容是三手之重，手大豆，大豆只有三颗大豆那么重。按是重手的按，用力去按，就按到了筋骨下面，用的力比较大了。与九手之重，九颗大豆那么重，那都是形容了。实际上我们应该教学生让他体会一下什么是浮，什么是重手用力，什么是轻轻的用力。循有的话就是叫做中取，是不轻不重，委曲求之，取肌肉之间，挠手之中。中力就是我们刚才那个头上反映的力，你是轻轻的用力，还是中等度的用力，还是重按。分浮中沉，每一步都有浮中沉之分啊。除了这个以外，还有所谓循和推，有这样的提法。六版教材就有循和推，我们七版教材好像把循和推拿掉了吧？好像已经把循和推拿掉了。循是讲什么呢？指拇沿着脉道抽线上下移动，乃整
查脉搏的长短。嗯，沿着这个脉管的出现上下移动，向唇部或向齿部来移动。哎，像这个拉琴的时候啊，这个指头啊把它移动，就是看看它齿脉还有没有脉，这就叫做寻。什么叫做推呢？指目对准左右内外微微推动来体察脉的强韧。什么问题啊？我把这个脉管像这样的推，这样的，这也叫做推。哎，我把这个脉管往这边推一下拉一下，这样的叫推。这个呢，这就是寻。这样的两边按照脉管，左边右边，左边右边，这样的叫做推。举安寻寻推，就是轻中重和，这都是我们诊脉的时候需要用的这种指法。还有一个叫做总按，总按就是三个指头同时按上去，并且用同等大小的力量，同等大小的力量，这是我们常用的方法，常规的方法，用同等大小的力量。但是这个同等大小也要给同学讲清楚一下，这个承贯词的这个部位的丰厚啊，实际上关部这个地方，承贯词如果说病人是这样的放着的话，没有敢这样放着，关部这个地方本来就应该高起来一点，是不是啊？高起来一点。而承脉迟滞，而迟脉这个位置啊本身低一点，那么你如果三个指头确实都是完全一样大的，那就每个病人可能看上去都会有迟脉弱，迟脉的力量可能都会弱一些，迟脉都不太明显一点，所以要告诉有这么一个常识在这里些。还有一个是单指，总按和单指，单指是讲一个指头一个指头分开来的体会，分开来体会主要是你自己一生的。当然你说哎呀我现在来体会一下沉默怎么样，你不一定要哎呀把两个指头敲起来，哎，我再按你的沉默啊，然后我再按你的关门，把这两个指头抬起来，实际上并不一定要抬起来，但是我自己在这里这两个指头虽然也放在那里些，我重点是在体会关门，这两个指头无非只是搭上去了放在这个地方，因为不然你这一敲起来就不好看吧，是不是？我三个指头同时在按，哎，但我重点是按这一个，特别按迟脉的时候，哎，我重点是按迟脉，我重点在体会这个脉搏，这两个指头只是放在这个地方而已，所以这叫做单指，分别查承贯词的表现，哎，是不是某一个地方的力量特别大，某一个地方显得特别的没有力，啊，单指和总按。哎，刚才我讲了三个指头本来是并不完全齐平的啊，哎，不完全齐平，要注意这个问题。现在讲的，第三个就是第四个平了，平息。平息就是讲的医生呼吸要调匀，医生的呼吸要注意调匀。这个调匀为什么要调匀呢？就是古代没有钟表哦。如果要看日头这样的转，又转得太慢了，几分钟了，日头还没有转动一点，只有凭呼吸，凭这个呼吸来守病人的脉搏，守病人的脉搏。那么现在我们已经有了表了，有了钟了，当然就不一定完全去凭呼吸了，主要是，看这个脉搏跳动的快慢。同时它还有一个意义在什么地方呢？你调呼吸的时候，我的医生就清心凝神了，我自己就不会胡思乱想。有的人摸着病人的脉搏不知道他在想什么，有的甚至睡着了，我们就发现有这样的医生。那时候这个一个妇科医生，那个病人呢，跟他摸脉，他摸就睡着了。那个妇科医生气得个要命，最后呢找了一个手电筒，最后啊把那个手电筒放在，让他的手放在那个上面走了。这个作为医疗事故啊来处理，他根本就没有专心。所以这个我们想平息的目的，一方面是平息自己的呼吸，另一方面要医生要调闭息，神永远专思念，思想集中，来注意体会脉搏，注意体会脉搏。
这个意思啊。我们是怎么样劝他离婚？一分钟，我们说夫妻正常人是一次八次左右，夫妻是一次八次的样子。那么古人说一妻四子，那就是十七、十八、三十二、七十二次。但他还有一句话，云以台席，就是一呼一吸的时候，台席还长长的吸这么一下，实际上就说是要等于是四分半，一呼一吸是十次半的样子，所以四次半乘上一十八，大约就是八十次左右，八十一次左右。所以正常的脉搏的数字，一个常人大约是在这个范围之内，大约在这个范围之内啊。第五个五十动，强调脉搏的跳动五十动。什么叫做五十动呢？就是诊脉的时候啊，一般诊脉搏要数五十次以上。哎，当然你重点并不完全在于去数了。如果一心去走一二三四，你数了五十次，根本上没有体会你这边的浮中沉啊、有力无力啊这些问题，没有去体会的。目的说就是讲的是什么问题，要强调你持脉不能够仓促，摸了一下脉搏还在跳，行，在右手又摸一下脉搏也在跳，不是这么简单的让你这么摸一下，要有一定的时间来去体会这个脉搏，是讲这个意思。哎，那么一般到底整多少时间，好吧，那我认真吧，我一个脉，有的那老医生过去也是有的，一个脉整半个小时，妈那个脉啊，整了半个小时还在那里按着，那恐怕也太长了。那我们说现在一般呢，五十动恐怕一般是每一手，五十动的话，一百次的话，可能就是三分钟之内吧，两分钟到三分钟这么一个样子。为什么强调五十动呢？古人为什么讲五十动呢？那是根据围棋五十周而复大会，他认为这个跳五十下，可能这个围棋啊。就在我们人身上走了一圈了，五脏六腑哪一个脏腑有什么问题啊，都可以反映出来。因为原始用意是这么一个用意啊，强调的是五十动啊。那么我们说就强调的是不要草率从事，要认真地来体察脉搏，认真体察脉搏。好，这是第三个问题。第四个问题，脉象要素，诊脉的时候到底要诊些什么，要诊一些什么，要从四个方面考察，位、磁、形、时。一个脉搏在这里来了，病人把这个脉伸在这里来了，当然起码要手一手受吧。实际上不单纯是一个手受，起码要有四个方面，起码有四个方面。所以周学海说：“求名模拟者，须应将位、磁、形、时讲得真切。”各种脉象了然，不必拘泥于脉名，应该从四个方面来考察，不能够单凭这个，哎呀，这是个玄脉。但是你玄脉是出来的，你还没有全面考察到它的脉位、脉的大小是玄细还是玄大，是不是啊？哎，是弧玄还是沉玄？他的话我看讲得好，不要单凭哦，这是一个颈脉。是弧颈还是沉颈，是磁颈还是颈而缩，伏脉是有力还是无力，要从几方面来考察，不要单凭着啊这是个伏脉简单了事。就是从几方面考察，从哪几个方面来考察呢？一个是脉搏的频率、节律、显现的部位、长度、宽度、脉管的，它可以体会脉管的充盈度、紧张度、血流的通畅度、心脏搏动的强弱等等，从一个脉搏上啊可以考察很多内容。因此不仅仅是弧，或者不仅仅是一个磁和缩的问题，磁和缩的问题。这里面如果把这个脉搏描下来，它可以形成一个脉象图吧。这个脉头这是个伸直，这是一个降支，在升降的过程里面，它因为这个心脏跳动以后，回流碰到了这个二尖瓣，它有一个缓折，所以出现一个重
薄薄，它可以就像这一个东西弹起来一下，它可以弹起来出现重薄薄，有的可以出现两个重薄薄啊，这就是生之降之，重薄薄重薄傲。我们要注意考察它的时间，生多久时间，降多久时间，整个这个额头有多大的面积，这个重薄薄的位置是高还是低，这个空是尖还是圆还是钝，从这些方面来进行考察。这是从额头上来说，这些里面都可以反映我们人体的位脉搏的位置、长度、宽度等等这些问题。注意考察的内容，这个构成脉象的要素到底是哪些要素，构成一个脉它有哪些个方面构成的。我们讲一个人要起码分他的男啊、女啊、胖啊、瘦啊、高啊、矮啊、老啊、年轻啊，要考察这些。那我们考察脉象的时候考察什么呢？说脉象的要素就是侦察脉象的基本点，一个脉象来了，从基本要从哪些方面来进行考察，通过这些基本点形成一个综合的完整的脉象。一个是脉位，脉的位置，脉的位置讲的什么位置呢？有两个位置，一个是浮和沉，浮在上面还是沉在下面，这个是肠和胆，沉关池这个地方，池脉后面还有脉搏跳动，在这里都还跳得很明显，那是脉长。到池脉都不满了，这个地方池脉就不明显了，是胆，浮沉长胆主要反映这个问题。第二个呢，脉的迟速快慢，快慢的问题啊，主要考察它是跳得快还是跳得慢，中间有没有鞋子，考察这些问题啊。第三个是脉的形状，脉的形状是大还是小，一摸脉，哎呀这脉显得好粗啊，你这脉显得好小啊，要从大小粗细来考察。第四个，脉实有没有力量，从力量脉跳起来很有力，很有力，脉跳起来要死不断气，慢慢的在这里动一下动一下，没有力量。所以主要的从这四个方面，当然其他的还有很多了，用这个牛肠豆，那你说还不完全反映得出来，所以胃食形式是必须要考察的，不管任何病人你都要考察胃食形式。不能够他一摸，哎呀这个脉跳得很快，没说就行了，到底是说而有力还是说而无力，是胡说还是沉说，那不行，一定要了解清楚。所以要从胃食形式上面来考察，每一个脉都应该从胃食形式来进行考察。这就我们讲课今天讲的内容，到这里下课。